第三析体，梦琪家中安装新的抽油烟机，机身上的标示如右表所示。若三月份时梦琪开启抽油烟机的总时数为20个小时，则在正常使用情形下，此抽油烟机于三月份所消耗的电能为多少度？我们晓得一度电的意思就是1000瓦小时，所以1000瓦用一个钟头叫做一度电。我们的额定的看到电功率是180瓦，也就是呢0.18千瓦，所以它用一个小时就会用掉0.18度电。我们总共用了20个小时，所以0.18乘以20呢，答案就是3.6。所以呢，抽油烟机用了3.6度电。第37题问我们说，则在正常使用情形下，则此抽油烟机于三月份所消耗的电能为多少度？我们答案选的是猪3.6。